生活像一团麻呀！等等我，求你了！哎，终于安静了。你是唱什么呀？鬼哭狼嚎的！哎呦，刘护士，我正在给我这个电影啊录主题曲呢。哟，你拍电影了？啊，那肯定是那种零成本无票房的烂电影。录也白拍，你别录了，吵死了！到时候疗养院所有人要投诉了。刘护士，我一直以为你是个懂艺术的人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张子栋同学，如果你现在不乖乖的回到你的卧室去睡觉的话，你就太让我失望了。去！好的，刘护士。刘护士，别来无恙啊！哎，陈氏，你今天怎么来了呀？这话说的，这离婚两口子还允许探望孩子呢，这我咋就不能回来看看呢？能，陈护士你别误会，你就当这是自己家，随便坐来。哎呀，这刘护士小制服长得挺好看呢。啊，沙院长量身给我定做的呢，他给我做了好几套，本应该属于我的。啊，我说这屋子整得这么干净，这刘护士挺勤快呀。这但是都是我应该做的嘛。哎，陈护士，你今天不用上班啊？啊，哎呦，我现在没工作，我离开这之后吧，挺多那个大医院都找我当护士长，我没同意，我主要是想放松一下，休息一段时间。享受一下生活，享受生活好呀，哪像我现在工作累的都没有自己的生活了。刘护士，啊，我最近走之后，你一切都挺好的吧？都挺好的呀。你没遇到什么麻烦？不是，陈护士，你今天来是要跟我说什么呀？我走之后，我最担心的就是你安危。你这越说越害怕了，我在这疗养院挺好的，能有什么安危啊？你不知道，在我来之前，这儿统共来过13个护士，人称金陵13钗。后来这13个人，辞职的辞职，辞退的辞退。那都为什么呀？罪魁祸首就是沙院长。啊！但苦于没有证据，沙院长现在一直逍遥法外。六爷为了避免此类事件发生，最后才选我当了这儿的护士。那为什么选你当这护士就没事了呀？非让我把话说得这么明吗？不用，不是陈护士，以我对沙院长的了解，他不像是那种人。你想想，沙院长为什么把我赶走，让你当这儿的护士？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就是他下一个猎物。说的我都越说越害怕了。刘护士，趁你还没掉进他的魔爪，赶紧想想办法吧。怎么办呀？这小严，送你的花。你这花，爱给谁给谁。小严这怎么的了？哎呀，小严这是有心事儿啊。你是？啊，我是这上一任的护士，我姓陈。哦，陈护士，听说过。你好，我叫王小宁。啊，你好。我看你对这个柳护士的感觉不是很一般呢。是呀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但是你们心中的女神马上就要被人横刀夺爱了，悲哀呀。什么意思？你看不出来啊？柳护士跟沙院长有一腿。不可能啊，我天天盯着呢，还能有？百密一疏啊！啊，你说柳护士跟沙院长俩人在办公室里边干啥，你知道吗？那你也不能知道啊。这我怎么能不知道呢？我以前就在这儿当护士。再说了，沙院长是什么样的为人，我比谁都清楚。这么说，你和沙院长……哎呀，女人呐，就是男人手中的玩具，你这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。沙院长口味挺重啊。你坐，陈护士。好。
喝点水。哎，谢谢。好久不见了啊。啊，是。这次回来有什么事儿吗？啊，这样，上次走的比较匆忙，所以呢有些事儿没来得及说。但我觉得像你这么聪明的人应该能悟出来。什么意思啊？柳护士是一个极具野心的女人，她的目标绝不仅仅是当一个护士，而是你的位置。柳护士想当院长？像这样的女人古往今来比比皆是，武则天、慈禧、甄嬛，而且手段惊人一致，都是先见男人上位，然后再将男人置于死地。陈护士，你太耸人听闻了吧。刚才我进来的时候，我就看见柳护士在记日记，趁他出的时候我还看了两眼，上边写的全是你的一言一行。不，他记这玩意儿干啥呀？他在积累你的罪行，然后趁适当的时机上交给六爷，让你永世不得翻身。这柳护士这么歹毒吗？哎呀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院长您在啊，找您有点事儿。啊，那个院长，那什么，我跟你说那个我朋友要住院的事儿，你往心里去啊。好好好，我考虑一下。那行，谢谢，我就不打扰你们了啊，我先走了。不送了啊。好，嗯。柳护士，什么事儿坐下来聊吧。不用了，我觉得站着比较好。沙院长，我今天就想问您一件事儿。当初您为什么找我来这儿当护士啊？我正好也有件事要问你。你为什么到这儿来当护士呢？不是你找我来的吗？是我找你来的。但是柳护士，你到这儿来仅仅是为了当护士吗？沙院长，您说这话呢，我不太懂是什么意思。但我今天来只想郑重地声明一点，我不是那种随随便便的女人。如果任何人对我有非分之想，我也绝不会妥协的。刘小岩呢？刘小岩，高啊，实在是高啊！啊，你想栽赃我，嫁祸于人，对不对？我栽赃你？看把你俩在那块干什么呢？为什么把门锁上？看到没有？门谁锁的？你想干嘛？啊？你还说我栽赃？我没锁门，我连门都没碰到。我明白了，刘小岩，这是你用的诡计吧？你想嫁祸于人啊？引我就范？带摄像机了不？我看看啊！院长是流氓！住手！住手！你动，你动一下试试，我把你们俩肮脏的罪行全拍下来。你动，来拍清楚了，来，摄像机在这儿呢，你俩一伙的，一伙的。院长，想不到你这人衣冠楚楚，禽兽不如，你还想玩不雅视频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了，今天请我辞职。大家都管护士叫白衣天使，偏偏有一些人披着天使的外衣，却有着魔鬼般的心肠。我们梦幻疗养院绝不允许这样的人存在。从今往后，我不允许他踏入疗养院半步。宋哥，哎，不是，这不对，剧情不是这么发展的。哎，快给我扔远点。沙院长，这一次呢，多亏了才华横溢的子栋，他的电脑录音没有关，才记下了陈护士的罪行。通过这次的事情，我觉得人与人之间应该多一些信任。信任是一方面，我觉得咱们屋啊应该安一个摄像头，以免有人再挑事儿。老规矩，摄像头的钱均摊。哎，我什么也没听见。呀，这都几点了，我在上厕所。哎，那个，均摊是没有多少钱的。